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esslyn， 今天要教大家如何存放米才能避免生虫呢？现在我就来简单的示范一下吧。之前有试过放了洋葱和蒜头之类的食物，但是米呢还是会生虫。其实如果你家的冰箱够大的话，你可以把米放入封密的袋子里，然后冷藏或者冷冻保存，这样呢米就不会生虫了。但是呢，如果冰箱的位置不够，米呢可以放辣椒干在米的中间，然后放一些辣椒干在米的上面，这样呢你米缸里面的米呢就不会生虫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及分享哦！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